This is Seba's Insights interview with Taiwanese visual effects artist JC Lim. Yeah, hello everybody. Hi. First, we'll start with a clip from JC Lim's demo reel. JC Lim is one of the top VFX artists in Asia today. He has trained with big names like ILM, Lucasfilm, Scanline VFX, and now he is the technical director for Vita Digital in New Zealand. We reach him today for this amazing interview, so folks, stay tuned. So JC, how long have you been with Vita now? I just been here for like 4 months. Yeah. You're enjoying yourself? Oh yeah, for sure. New place, new technology. Okay, good. Good for you. And your family is good? All rested? They're happy. Very good. For now. You're young and you can travel a lot. So today we are going to have this interview in Chinese. So here we go in Chinese. 那么今天我们在这里 Seba's 与 JC Lin 林振宇 有个视频特效约会。 OK, cool. 首先让我们欣赏一下 JC Lin 的一个特效片段 从这个 Captain America Winter Soldier 跟 Godzilla。 那么大家来欣赏一下。 JC, 可以先给大家说说你怎么投入这个 VFX 工作的那个情况吗？你是怎么开始的？首先呢，我一开始的时候，我在 Scanline 是那个 artist， <Right. S 2> 那我那时候的 lead 是那个 Goran Pavlos，Goran Pavlos。那 Goran 他带我就是开始做用 TP 啦，用 Thinking Particle， 我们都叫它 TP。然后 我的第一个那个 TP 的镜头是，就是三百壮士里面 300 里面那个有人死掉在水里面，然后流血嘛这样，然后那个是我第一个用 TP 做的 shot。你记得那个是哪一个 TP operator 吗？他在那个水面慢慢沉下去，所以我们用一个叫做 Matter Wave，Yeah Matter Wave， 然后它可以读很多的资讯在模型上面这样子。 然后还有一些我们需要一些 UV 咯那些东西，然后我们可以就是在那个 geometry 上面 pan 我们要的 area， 然后让它 emit 那些 particle 这样。然后因为那个时候还是用那个 thinking particle 5。那是几分钟可以做出来的吗？特效，你花了多少时间做那个节目？我们大概花一个礼拜的时间做 development。 然后之后可能一个镜头就几天就一两天就搞定了，这样。是我毕竟说我第一个 Hollywood shot。JC， 请你分析一下，是吧？这个特效是参与场面设计工作，意思是一位特效工作者在最后效果还有多少，就是有多少创造性的参与呢？对，不同的公司有不同的作法，通常我们都是 director 给我们一个 note嘛。 然后我们就说，哦，好 ，OK， 这里面要有一个，就比如说两个船相撞好了，这样我们要做两个船相撞，可是我们没有真正看过两个船相撞，那时候怎么办？那我们可能上 online 找一些 reference， 这样，因为 reference 就是真的咯， <Right. S 1> 可以给 director 看说，哎，真的就长这个样子，那我们也有东西可以参考，这样 reference， 可是像有一些 magic， 就是有些 magic 那个没有 reference 可以找的怎么办？所以我们这时候可以用我们自己的叫做。 他们会弄concept 给我们看，那我们再照 concept 做。可是有时候 concept 它不是很清楚的时候，对不对？我们就会加入我们自己的想法，或者是我们觉得这样更好，我们会可能会给两个 version 哦，一个 version 就是 director 你想要的就是这样子，然后另外一个是我觉得在旁边再加一些这个，我觉得更好更漂亮哦。挺好的 ，JC， 现在我们播放一些你本身 R&D TP shots， 就是用最新的 Seba's Thinking Particle 6 是吗？ 最新的一些 smoke soft body smoke operators， fluid operators 等等。Hey JC， 可否更详细地谈谈？ 那个剧片什么，300 Rise of an Empire 那个战斗特效场面，你说的那个血流大海特效，
你用了的是Metal Waves， 那么那些大船撞击啊破碎又是用哪一个 TP Operator 呢？可是后来我们就是用，因为那时候还是 Thinking Portal 5， 然后 Thinking Portal 5里面有新的那个solver 叫做 Bullet Fixer， 然后我们想要在里面做尝试这样。那 Bullet 那时候我用 Bullet， 那时候是有 Bullet Ropes 还有 Bullet Rigid Body， 然后我们主要的那个船的那个结构是 Gorin 做嘛，然后 Gorin 他是应该是用 Bullet 跟那个 Shape Collision 都有，然后他在 Hand Off 给我，那我在用 Bullet Ropes 去做上面那些 Ropes 这样子。那个 ropes 断啊，或者对对对对对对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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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我们做很多 bully ropes test， 然后那时候是我真正开始就是比较 familiar with thinking particles。容易不容易掌握？开始的时候觉得哎呦，跟我以前学的很不一样啊。可是当你了解它之后，你发现它非常好用，真正的 procedural software。刚刚开学，你只是 Maya 是吗 ？Maya， 然后还有一些就 Max P flow 咯。那是完全不同的，还是你觉得是完全不同的，还是如果你有 P4 的基础的话，没有，我觉得不同，真的不同，哦、因为比较好用，比较好用，真的好用，真的。可以不可以说，就是 Artist 有了 Maya 或者其他的软件知识，就很容易上手这个 TP 在 Max 呢？这也是我做那个 Tutorial 的原因，因为我觉得哎，这个东西很好用，我们应该要多 push 这样。Okay.不知道哦，原来这么好用，比其他的 software 好用，那我们就可以开始来尝试这样子。好用在哪里？就是详细的讲。比如说我要得到的一些 data 很容易得到。对。比如说我的 particle 里面有 position 啊，有 velocity。parameters。东西我只要 wire 过去，哎就好了这样。然后我们有时候我们对 velocity 我们要做它的 length， 就是可能我们要知道它的 strength 到底多少。可 velocity 它是一个 vector， 我要怎么让它变成 strength？ 现在 thinking particle 里面有一个新的 node 叫做 math operator 可以做这些所有的事情，它可以做 vector 的加减乘除， right. 然后也可以当 scatter 是一定有了，然后做 vector 的加减乘除之外，还可以求它的 length， 就是我们的强度这样，因为我们常常要做 particle 的 filter， 就太快的 particle 我不要，太慢的 particle 我也不要，那我可以用 math operator 去把它做 filter。Yeah. And so real time feedback 是吗？你可以重复重复看。对。It's really real time feedback as you play around, right, with the parameters. Yes, exactly. 那么另外很多人就是问，需要不需要数学？哦、oh, ，你看我的 tutorial， 你就知道那个数学真的很简单的。很简单。嗯、OK 你。你有中学的程度都可以，绝对可以。OK、啊。你不会，你也可以看我就教你啊。OK。那么 TP6 你玩过没有？有。你玩过那个 Thermodynamics 没有？好，让我们看看 Thinking Particle 6 Sin Wei Li 的 Thermodynamics Operator。Creating thermodynamic fluid effects in 3D SUGMAX is a hard nut to crack.With the release of Thinking Particles Subscription Drop 2, we offer new tools and new features to create thermodynamic effects. In this video, we will talk about this. 这个 Thermodynamics 乃是 TP6.2 是吗？的其中一个非常 powerful 很特别的新的 operator， 主要用在造一些那个气体温度atmospheric temperature 热与冷的变化测试效果。我们现在来看一个片段。It takes an object you can pick from your scene. In this case, it's box one, and you can assign to this object several aspects of a thermodynamic object. There are many parameters you can adjust, and this means that the heat is instantly transferred. So it's now much faster.How the fluid is heating up. And it's rising much faster now because more particles are hotter. And the opposite effect on the cooling plate, the particle cools down faster and drops down, heats up again and cools down. And there we have the cycle. 新的一些 design 很好，然后因为我也在 beta 嘛，
我在 beta test 里面我有参与比较早期的那个 test。 DB 现在已经是release 6.4 了，那么 JC 你在那个 TP beta 是怎么样的合作呢？没有，我们一开始做 R&D 吗？这样子，那我们做完之后 R&D 之后，我们可以把它 package 成一个那个 TT tool set， 对不对？对。对。OK， 那这叫做 creativity approval。Yes, that's right。那么在你的那一些特效镜头是吗？有没有遭遇过一些很辣手的镜头，一些特效工作？那你最后是如何解决这个方案呢？因为我们最早的时候，那时候可能也是我刚刚去 Scanline 的时候，我们在做那个 shape destruction， 然后那时候我们的 rigid body 需要跟那些 cloth 或者 ropes 做 interact， 然后我们本来想要在全部都在那个 rigid body 里面做，可是其实没有办法。对，然后我们那时候我们花很多时间，那时候 TP 还没有上场是吗？没有，那时候 TP 已经上场了。还是就比如我们的 rope， 我们的 rope 那个 collision 那个不对，就常常 penetrate 这样， okay. 就是翻过去这样子。那这个时候我们那时候我们是用一个方法，就是说，我们用两个方法去解决这个问题了，就是我们的 collision 不对，那看起来那绳子可能就跟那个物件穿插了嘛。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就用，一开始我们是用一个叫做就是 iterate， 就 iterate operate。Yes。对对对，然后我们把绳子做 resample， 这样，然后在每一个绳子里面，我们再塞一个那个 Sophia 或者是 box 的那种 rigid body， 那这样子的话，那 collision 就会对这样子。然后后来，因为有些 rope 它长的形状比较特别，所以我们就用一个 curve。啊，可是这个那个 curves 对，然后那个 curve 里面我们就再把它 resample， 可是那个时候我们就没办法用 iterate， 因为 iterate 只能给就是直线的绳子用，这样。那后来我们是就是也是 Corin 跟我讲的啦，就是我们可以用一个东西叫做 script operator， 就我可以用 Mac script 在那个 operator 里面，然后对那个 curve 做 resample 这样，然后到时候那每个身上面就会有一个的点这样子，然后就解决我们 collision 的 problem 这样子。我们来看看一下 Jesse Lin 所讲的那个片段，那个特效困难之处。就是有关spine to curve iterated 的一个我们 YouTube 的一个片段。Our seed particles are used to create the splines. An iterator is used to create an amount of particles to form the spline of several particles. And all these particles are linked to each other and simulate a spline.大家相信也记得 John Woo 2009年的 Chirp Beat Redcliffe 巨大卖座影片，那么 Chirp Beat 的战船火烧特效是 Prime Focus 与 Cbus 大合作制造的，那么 JC Lin 好像也跟上了潮流。那杰西林也是非常壮长这个船只大壮火烧啊大海的那个特效，我们来看看他的一个片段，他做的特效在那个 In the Heart of the Sea。 这也是当然是 Thinking Particles 派上用场。OK，JC， 现在是此次最重要的问题。听说你在拍你自己的影片，你是导演，也是那个写作的，也是那个特效设施吗？哦，对对对对对对对。也听说是一个短片 ，sci-fi， 很多特效的短片也用上我们神圣的 thinking particles。对对对对对，因为我自己很喜欢这个 software 嘛，然后我自己有一个 short film， 就是 just do for fun。So 目前没有什么 commercial purpose 啦，就是我自己用我的 spare time， 然后做这个东西，然后里面就是跟可能你们看过一个电影叫 Pacific Rim， yes，
就有点像是那样的。可是啊，我们加入了一些就是Eastern 的 material， 就可能这个 robot 会功夫咯，这样子。Okay. 目前我要保持 secret 这个啊，我不能告诉你们，告诉你们就不好玩了。那请问你本身在此片的角色是什么？哦，我自己就是因为我们只有几个人啊，所以我们都挂着的头衔都蛮高的，就是我自己是 director 也是 story， 然后我也做 effect， 然后我还有其他的朋友帮我做 concept， 还有model 啊，就是我以前的朋友那种。你的朋友全部是在北美，是不是？现在一个在 New Zealand， 一个在北美，很那个时间搞得通吗？对，哎，这个很麻烦啊，很辛苦，真的很辛苦。以前我们没有做过修片，我们也觉得很容易。Right. 现在自己做才知道，哇，真的很难，真的不容易。不过他们 dressing 不 dressing 你的那个全部是 volunteer 是吗？你的对，全部是 volunteer。Gorian 你说是 involved， 还有谁？还有哪一个名牌？没有，我们有些是，比如说 K 有 Yonoka。那 K 有 Yonoka 是日本的特效大师是吗？那么这十月 ，K 有 Yonoka 会去台湾讲座这个国际电影特色大师论坛。还有 Gorin 是我没有叫，对我没有真的叫他们帮我做了，他们是就是给我一些意见这样子，然后给我 technical support， 比如说，哎，我记得我们以前在做 TP 的时候，我们可以怎么样怎么样，然后就说啊，这个很简单啊，告诉我怎么做这样子，所以我的那个 building destruction 的这个 setup 全部都是，只要是 rigid body 基本上全部都是啊 thinking particle， 而且我的 sim time 很快。然后那你对此影片的初衷和你的希望又是什么？你的初衷来，为什么你要做这个 project？ 然后你又希望这个 project 做完之后会有什么样的成果？这个 show film 是因为我觉得，哎，怎么常常有人都觉得我们就是 Asian 啊，没有办法做出就好的 visual effect。我说，哎，如果今天我有这个本事这个实力的话，那我应该我自己再做一次给他们看这样子。所以可是我没有那个 budget 可以完成一个 film 嘛，所以说好吧，那我就用我的 spare time 跟认同我的朋友们啊一起来做看这个 project。 可是我们做其实做得很慢啊，因为我们去年二月开始就正式开始做了，就是用我们的 spare time 去做这个东西，然后中间也发生很多事啊，然后我真的非常谢谢我的那个 teammates，他们就支持我到现在，因为我中间有好多次想要放弃，可是哎，不行啊，他们那么相信我，我怎么能放弃呢？对不对？那我一定要把这东西把它做出来。那么大家记得给杰西琳跟他的好朋友也是多多加油，多多支持，追随他们这个 project， sci-fi 短片叫做《冠》，我看就是关于吧，这个持着大刀的 robot。这样对。你认为什么时候可以面试？我觉得那个希望呢，明年可以跟大家看这样子，就是用的部分这样子。那么如果有任何亚洲电影公司特效制片公司想赞助或者支持杰西琳的关于短片，请直接联络杰西琳。As well as I might say, this is an amazing opportunity for an indie studio who wants to explore the Asian market as well. 你的 story concept 还是在完成之中，还没有完全写完，是吗？哇，因为我也不是那个 professional。如果你能帮忙，因为 OK， 此片请问特效又是使用在哪一样的景上？会有很多爆炸性的场面，还是天崩地裂，还是战场，或者海浪，或者船只碰撞，你的效果？可能一半左右都是就是可能怪兽或者是那个 giant robot 他们跟那个 building 之间的就是碰，比如说哎呀我跌倒了，然后我不小心把一个房子弄倒了这样子，主要啦，可能一半以上都是这样，然后还有一些是比较像 motion graphic。就比如说 Iron Man 里面不是有一个那个 面罩下面有一些我们叫做 Hood 或 GFX， right. 然后也有一些这样子的这样 okay. Okay. 会不会用上 Thinking Particles？
building detection 一定是用 thinking particle 的啊。你觉得这个影片，你希望哪一方面有一些突破性呢？对，我希望大家看到的时候，对不对？要做越细越好，这样。Jesse， 另外我相信大家很想知道的是，你最近开始了Thinking Particles 教程，在那个 52mosher.com 52mosher.com 是吗？可否给大家一些有关资讯？比如说呢，你培训的 focus 焦点在哪儿？是哪一方面的特效制造过程等等？你要教的是哪一方面？对对对，就也是就是跟那个 building destruction 有关系。那基础课程的话，我是讲就是最基本的，然后还有一些重要的观念，就是在你真正制作之前，你必须要知道的一些事情。这样，那我之后会有一套进阶课程。那进阶课程的话，就是真正就是做 building destruction 这样子。对。OK， 那么想追随你 TP 课程者，是否需要通晓这个 3DS Max 软件呢？还是刚刚开始的学生也可以跟得上你这个课程？我觉得刚刚开始也可以。所以你跟 Mosher 合作了是吗？上海的 Mosher 频道、哦、那个是因为我一开那个对，因为我一开始的时候是在那个就是 Blogspot 跟 Facebook， 然后去 share 我的那个 video tutorial 嘛，然后后来有那个。从 Mainland China 的朋友说，哎，我没有办法付啊，没有办法就是买，然后说啊，没有办法买，不是刷卡就好了吗？这样子，他说他们可能想要需要用什么，比如说中国大陆有所谓的就支付宝跟微信支付，然后可是我没办法用啊，这样，我说好吧好吧，那我干脆就跟一个大陆的就是厂商合作这样子，对，因为他们有办法嘛，可是我没办法，对，因为大部分人都是学 Maya 的、啊。我也是啊，我以前也是有 Maya， 我用 Maya for 4 years， 对，然后我 Maya after 4 years， 我就开始真正接触那个 3DS Max， 那时候我是用 TP 跟 Film 啊，这样，因为你要有那个嘛，你要有那个 basic knowledge， right, 你知道where is that button，where is that button， 哦、oh, ，where the function is， 我以前也是这样走过来的，这样，对，那你花了几年这样学习？哦，我在游戏公司，他们用 3DS Max。所以我才那时候开始学 3DS Max， 不然我以前我也不会 3DS Max。有意跟 Jesse Lin 学习 Essential Skills TP， 请点击这个网站，就是在荧幕上，谢谢。嗯，OK， 好了，非常棒。请问你有什么想给观众加上吗？哦，对，我想要跟就是大家说，就是像我们刚刚讲的学习的事情啊，就是你。永远不能停止学习，这样像我到今天我也在学习啊，这样，对对对，如果你停下来学习了，那你很快就被淘汰了，因为现在 software 哇变得那么快，对不对？做的是你如果做这个行业的话，对不对？那你就要做好心理准备，就是会学到你没办法学为止的那一天，这样。不过你学习的时候会觉得压力呢，还是很好玩？一开始有压力啦。后来就觉得，哎呦，抓好那个，对，就可以了。等你做好新的 R&D 新的那个 test 的时候的，哦，好，太棒了。对，那你对自己的成功感觉怎么样？没有，我不敢说我真的成功，因为我还有很多事想要做嘛，对不对？那么你对刚刚开学的一些VFX 朋友，他在学习之中，你对他们有什么tips， 有什么劝告吗？我觉得就是在一开始的时候，就是不要就替自己就是叫做设限了，就是哦，你不要一开始就说，哎呦，我要只要做 model， 或者说我只要做 rigging， 因为我一开始我也是做 model 的，我最早的时候我也做 model， 我也做 rigging， 我也做 animation， 啊，我一直做，觉得啊，最后我觉得最适合我的每个人的 personality 不一样，那什么东西最适合你？这样啊，像我现在我觉得我最适合我就是做 effect， 那可能。搞不好过几年之后，我发现，哎，其实我是更适合做 comp， 那我就可以尝试去做 comp， 这样，对对对对。那你不要替自己一开始就先想好说我要做什么这样子。对职业，就是你刚刚进入职场的新人来说，我觉得都试试看，要看你自己能不能接受。因为我也是，像我有 family 嘛，
我两个女儿。那么你怎么平衡这个家庭与工作的责任呢？这是一个好问题，这是好，这个 very good question。Yes。因为我一开始，我第一个工作是在日本嘛，我在 overseas 工作在日本，那时候我自己一个人去，然后我就想说，哎，太太啊，孩子没有跟在旁边没关系啦，反正我就自己一个人去赚钱这样子。然后后来我发现这个不行，因为你们没有每天相处在一起啊，其实很多误会，就是 misunderstanding 的事情会发生这样子。然后我就后来觉得啊，如果为了存钱，然后让我的太太孩子不高兴，然后或者是有一天我从日本回台湾的时候，我跟他们讲了我在日本的发生事情，他们没办法了解。我就觉得，如果我是一个 family， 那我们就要一起生活，我们一起 share 我们的生活这样子。就后来我决定去那个 Canada 的时候，我是做，就是做好心理准备，我今天我就不要存钱了，只要我的太太孩子高兴，什么都可以这样子。对，那么观众也想更了解你对这个视觉效果在亚洲等地的一些分析、一些看法，你来说说吧。我觉得电影来说的话，一定都需要，绝对都需要这样。因为像大陆很多有些就是有budget的影片，也是找 Hollywood 做嘛，可是他们为什么不找 locals 做？为什么？因为可能 locals 我们还没有到那个 level 嘛，这样。所以你要必须，如果你想要让他们知道说，哎，在东方也有人能做这个东西，那你要先证明给他们看，这样，这也是我为什么想要做这个 short film 的一个原因，这样。对，因为人家可能说，哎呦，你 Hollywood 来，你在 Hollywood 都用 Hollywood 的工具，都用 Hollywood 的 software， 你回来还有办法弄出来吗？那这是我想要证明的，我也想要让，不是想要让别人知道，我也想要是让自己知道，说我到底能不能做出这个东西。我想要挑战看看。对，到此专访节目已经接近尾声，我想代表 CBS 与一切热心与 TP 的特效人才感谢林振宇抽出时间做此次的访问，更感谢杰西开始了 TP 培训之路，谢谢。希望杰西家庭工作一切顺利，并且也多谢观众跟我们 CBUS 分享了此28分钟与杰西的视频时间。观众若有任何问题，请来信联络我，联络 email， 在此网址上你可以看见。谢谢了。好，也祝各位中秋节快乐。